一座座往事，新鲜翠绿的青江菜、小白菜等着采收。园主庄玉龙带我们巡视苦心栽种的菜园，骄傲之情溢于言表。看起来很多泥土一抖就没有了，你看白的，这代表什么？土壤松软了。你用有机肥，它土壤非常松软了。有机栽种的蔬菜不含农药，仰赖的不仅是松软有机土，灌溉用水也得纯净无污染。大肚鱼的话，一般你如果环境没有很好，会死掉啊。它现在这个鱼快绝种了，我这边还有啊。它一般农场它是没有对外开放的，我是对外开放。比如说你吃了菜你不放心，你可以随时来监督我。把种菜当作良心事业，肥料采用豌豆、米糠做成的有机肥，放眼所见的成果，不用上市就被抢购一空。自豪哈，一辈子的功力。因为你有信心的时候，有成就的时候，你就艺高人胆大。虽然没有什么念书，8岁开始种菜，庄玉龙靠自学获得10大杰出青年农民神农奖，连农业专家都佩服不已。现在这里不定期有台大研究生来做产学交流，接善缘种好菜，农家人的诚意尽在一亩亩善田里。人要多学的客家话怎么说？可不可以教大家？人要多好啊！人爱多好，人爱多好，人爱多好。